谢主。亲爱的弟兄姊妹们，大家好。很喜乐能和在医疗方面服侍的弟兄姊妹们一同的关交通到关于主在亚洲福音工作的开展。Amen。年轻的时候就听弟兄们告诉我们说，如果我们这一生只要有一次能在神的行动中有份，成为神行动的踏脚石，给主踏过一次，怎么踏都可以，只要踏过一次，我们这一生就值得了。很感谢赞美主90年代初期，在弟兄们的差遣中，到了俄语世界去开展，实在觉得这一生实在是荣耀辉煌，值得纪念到永远。那我在想，2001年回来之后，大概这一生就再也没有这个机会。但是没有想到，3年前，弟兄们又说，现在有亚洲福音工作开展。不知道为什么就丢在我身上了。虽然现在没有办法像以前一样，带着全家大小全部到那边移民开展，但是我现在大概每个月都跑出去。每个月，我在最近刚刚跟弟兄们从非洲回来。你说不是 LMA 吗？现在这个 A 变大 ，Asia、Africa。感谢赞美主，主的工作实在是太有需要了。所以盼望弟兄们就是盼望，特别我记得印象很深刻，就是在俄国开展的时间，那时候陆家的弟兄姊妹们特别到了莫斯科，到了俄语世界来一同配搭服侍，在特会中，一面我们有很多的新人来参加这样的特会，另外一面也借着陆家弟兄姊妹的服侍，叫这些的弟兄姊妹们向着福音，向着这一份执事，向着神的说话更为敞开。所以那时候真的是非常享受弟兄姊妹前来的服侍所以感谢赞美主，现在又有很好的机会不必到欧洲，不必到其他地方，就在我们的亚洲有许多的需要福音的门是向着我们敞开的。盼望今天晚上借着短短的交通能和弟兄姊妹们介绍一下圣灵在亚洲强烈的工作。盼望弟兄姊妹能在主面前接受这样的负担。也许1年你只是去个1周几天在那里的服侍，但我很相信弟兄姊妹，你只要到那里看看神工作的水流，你会发现那几天是你一生中最值得的日子。阿们。所以盼望我们接下来的交通，弟兄姊妹们能够一同的来进入这是什么呢？这个就是亚洲的地图我们台湾虽然很小这边是东亚、东南亚、南亚、中亚、西亚这就是亚洲，我们大概就是分成这几个部分。现在在东亚的部分，除了北韩没有教会之外，其他包含蒙古都已经福音化。在东南亚的部分，我们现在大概就剩下东帝汶这个小小的岛国，现在印尼正准备在那边开展。然后在南亚呢，我们也福音化，只剩下一个号称happy 指数最高的不丹，其实不是很高他们很需要主耶稣做他们真正的 happiness 喜乐那感谢主，在中亚的部分还有2个国家，他们是回教国家，目前没有主恢复的见证。到了西亚的这个部分上还有阿富汗、伊拉克，还有叙利亚，还有也门还没有主恢复的见证。还有一个是什么阿富汗、伊拉克、叙利亚、黎巴嫩有了，约旦有了，还有也门。对，
所以还有这几个地方，现在目前还没有主恢复的教会，让弟兄姊妹稍微知道一下。这是李弟兄在教会的历程里面，他讲到说，神的心意是要在宇宙中有教会，不是只在一个地方有教会。虽然教会是在许多地方有代表的出现，但请听他说，教会是什么？是宇宙的，不是地方的。教会乃是超时间、超地方，教会是宇宙的。所以李弟兄告诉我们说，教会的性质是宇宙的。所以他说，因此在一个地方上的教会，若是不扩展，那个地方教会的性质就会怎样？低落，就会失去其宇宙性和永远性。原则上，教会必须扩展，而且扩展的越快，还有呢，越广，还有呢，越多。这三个词很重要，教会要扩展的越快、越广、越多，那就越好。所以感谢赞美主，我们能有份这样的开展，实在会叫我们能够享受教会的宇宙性和永远性。那这个是李弟兄在长老训练第8册主恢复当前的命脉，这里说他盼望有一天许多来自台湾的人会到泰国。他没有时间清楚他心里的话，可见这是李弟兄里面沉重的负担。他盼望台湾会被得着，然后所有自台湾的圣徒就能去马来西亚、泰国、印尼、印度、西兰是哪里？斯里兰卡、巴基斯坦、阿拉伯国家。弟兄姊妹，有没有阿门啊？我看台湾已经快被我们得着了。方跟弟兄走人不错了，我们都应该考虑到，这是李弟兄里面心里的话，我们要顾到各地的开展他说这些都在我心上，不要狭窄，我们是走新路，要完成主的恢复。他盼望有一批大学生毕业后能全时间，用比喻来说是什么？敢死队。这些敢死队带着用什么做利器？从哪里开始？经过泰国、缅甸、印度、阿拉伯世界，还要到哪里？希腊、小亚细亚、爱琴海，甚至到达东欧，再来到哪里？埃及和南非。所以我们去非洲也是有道理，你就有这样想到。然后他说到时候全世界都会有福音站，都会有地方教会，国度的福音就会传遍天下，然后阿们。这是哪里呢？这是越南，越南的负责弟兄训练，青年人的训练这个是越南的全时间训练，就他们叫做拿西尔人的训练。这是哪里？缅甸的训练中心。你看到的那一个房子是他们训练中心唯一用砖头盖，其他的都是什么？竹子编的。这是他们的训练中心，让我们想到我们以前的当兵，可能比我们的当兵的那个旧军营还要差。但是感谢主，他们现在有75位学员在这个阳光的训练中心。刚刚李兄是提到要到缅甸去吗？主已经到那里去了还有训练中心了。这是哪里？印度，这是印度的训练中心，这是他们训练中心的外观。这是哪里？南非。我们刚从南非回来，它这个前面这个地方是会所，20-30年的会所。他们在这几年前，他们盖了一栋，这个现在就是他们的训练中心。现在非洲的第一个全时间训练中心就是在南非的首都 Pretoria， 他们刚刚开始第1期结束，有13位弟兄姊妹接受训练。我们为他们祷告，他们祷告每1期就是每半年，盼望有12位弟兄姊妹们参加，这样子2年就有48位，他们就可以住，他们的容量是50位，就可以住满了。感谢主，为着非洲工作的开展。这里是哪里？刚刚有讲阿拉伯国家，你知道沙烏地阿拉伯现在有几处教会？
召会有300位的圣徒，这是他们的召会生活。没有想到，其实沙烏地阿拉伯是最严格的国家，但主兴起这个菲律宾的圣徒、马来西亚的圣徒到这边工作，他们很多人是从马拉贡毕业的，他们现在就在那里过召会生活。现在有6处召会，300位圣徒在沙烏地阿拉伯。这是什么？卡达。卡达在那里有2处的召会，有60位的圣徒。这里是什么？阿拉伯联合大公国。这里是郭启文弟兄，他说他一生第一次用英文在那里传福音，感谢主，那天还是有人受浸的。所以只要我们肯传，就一定有人得救啊！你看弟兄姊妹，我只是简单介绍一下，你会发现，刚刚李弟兄所讲的，其实主的工作都已经到了那里了，盼望主能够继续的再往前去。好，那李弟兄在这个主的行动与这个世界的局势与主的行动，他就讲到说，今天我们来到了终极的局面，也来到了终极的行动。我们需要知道我们终极的责任是什么。我们这个第一段，我们一起读好吗？在现今世界终极的局势下，为了主终极的恢复，我们必须担负终极的责任。第二段，我们必须思考主现今要我们做什么。主今日在他恢复中的行动，需要有一个适当的方向，来配合世界局势最近的改变。阿们。我相信弟兄姊妹若关心世界的局势，我们就知道这段时间，特别在亚洲世界的局势有相当大的改变。那李弟兄告诉我们说，世界的局势常是主行动方向的指标。所以今天我们需要也学习，在这个世代的末了，借着这个世界局势的改变，我们需要看见我们今天的责任到底是什么。这个前段时间，于杰弟兄常跟我们交通到，在要来的30年里，他特别提到有一些这个美国的智库，他们在对这个世界局势的研究。他说，2030年的世界与今天的世界比较，将会有根本性的改变。到2030年，将不再会有一国独霸，包括美国、中国或任何其他的大国在内。这将扭转自1750年来西方世界崛起的历史，恢复亚洲在全球经济上的重量。所以这个世界局势的改变，经济亚洲在经济的崛起，实在给我们看见今天主必须在亚洲有他的行动。那么弟兄姊妹，也借着这样的交通，我们也能够知道如何与主的行动配合。那所以他们这有几本书，他就特别提到，将明天的世界是一个零大国的世界，没有哪一国独霸。所以呢，意思是各国都需要在新人里大家一同的配搭，整个地球成为一个公司，地球公司世界的领导者，还有危机的世界，并且包括中国的崛强。所以这里等一下我们会说到，等一下我们在行动上主如何借着中国现在在经济上的兴起，也差遣许多的年轻人有份于主的工作。那这个亚洲的7罪，它主要是有一次于杰林兄就在我们亚洲福音工作的开头的时候，给我们有一次的交通，那次在美里，他提出我们为什么需要注意亚洲福音工作的开展，有7个方面，请我们一起读一下。人口最多，最少福音传达，最有主恢复基础，最易得人，最能接受进入，最有开展潜力，最接近地区。阿们。那接下来我就用这7方面我这次不用一个国家一个国家的介绍，那我就是用这7方面和弟兄姊妹们来介绍一下根据这7方面，主在亚洲有什么样的行动？人口最多，请我们一起读罗马10章25节来。弟兄们，我不愿意你们不知道这奥秘，恐怕你们自以为精明，就是以色列人有几分异性，直到外邦人的数目填满了。在这里告
这个主要回来之前，以色列人要得救，对不对呢？然后呢，这个主回来的时候，以色列人全家要得救。但是以色列全家要得救之前，有一件事必须满足，就是什么？外邦人的数目要填满。你知道哪里外邦人最多啊？当然是亚洲。请看，亚洲这个有41亿的人口，就占全世界的60.7%。所以要叫外邦人人数填满，最大的市场在哪里？当然是亚洲啊！你看，光是中国跟印度就已经占了超过30%啊！所以这个亚洲是我们急需要传扬福音的地方，因为它是人口最多的地方。这个就是在大陆春节的时候，在车站的光景，你就知道人有多少啊！这个是印度的火车，你就知道这两个世界大国有多少人口啊！那弟兄姊妹，你看到人有没有兴趣啊？也很有兴趣啊！这些人都是为了要填满外邦人的人数啊！这个是我去这个孟加拉曾经是世界人口密度最高的国家，在那里我们有700-800人参加在那里的香草的特会，列出来就告诉你，人真的很多很多啊！需要我们更多的把福音传给他们。第二，我们一起读最少福音传达，来一起读罗马书。这样，我从耶路撒冷直转到以利利谷，到处传扬基督的福音。我立定志向，在基督的名被称过的地方传福音，每个建造在别人的根基上。阿们。保罗没有停留，他从耶路撒冷直转到以利利谷，这个已经到了欧洲的部分，并且呢，他是到处传了基督的福音，并且他有一个心志，他立定志向，不在基督的名被称过的地方传福音。意思是那里已经传过福音了，他就去那些没有被传过福音的地方去传福音。感谢赞美主，越没有人去传福音，弟兄姊妹，这越是我们的市场。我们该像保罗一样有这样的心志，专门到那些没有传过福音、没有什么让基督的名被称过的地方传扬福音。这是各国基督徒的比例图啊。这个越是红、紫色、蓝色，代表它的比例越高，90%到100%。越是绿色、黄色，就是什么？基督徒的比例越低。所以你看，美洲它的比例就非常的高，对不对？大概就是像蓝色，就是60%以上都是基督徒，甚至南美洲它80%到90%都是基督徒。你看非洲的南部基督徒也算多，但是哪里基督徒的比例最少？亚洲还有非洲北非这一块。所以弟兄姊妹，哪里福音传的最少，该是我们越去的地方。愿主真是使我们有负担，对亚洲的福音有负担。这个是目前有教会见证的国家的分布。那在美洲、南美洲，几乎这个地方都已经福音化，只剩下这一小块。然后在亚洲的部分，还有一些的地方并没有这个福音化。那在这里呢，特别是在非洲有超过1半以上，还有54个国家里面，还有1半以上的国家还没有主恢复的见证。所以这实在是我们需要接受负担，在这些地方把国度的福音带过去。罪义得人，这个是从这个基督教的一个文献里面找出来的一个资料。他讲说，基督徒人口全球居首啊，基督徒的人口现在约有21.8亿，占全球人口的什么1/3。所以以宗教来讲，基督徒的人口算是最多的，是最大的。但是呢，哪里成长最快呢？就是在亚洲与非洲成长最快。
那个传统上欧洲基督教的人口，它已经逐渐扩展到非洲和亚洲。你看在这里，原来在100年前，在欧洲有66%的基督徒的人口，但是现在已经下降，只剩下26%。那我们当然也要为欧洲祷告。但是从世界的局势给我们看清很重要的一面，现在基督徒的人口越来越往哪里去了？亚洲和非洲，这两个地方向福音是特别的敞开。我们要抓住机会，把福音带到那里。这是哪里呢？这是孟加拉。你看，他们受浸就是在河里排队受浸，他们一次可以上百人在那里排队受浸。然后就在这个污浊绿绿的河水里，也没有什么地方。有的时候他们就在田埂旁边的小水沟里，他们一样可以受浸。这里的人是非常非常的敞开。孟加拉，它虽然从印度分出来，但是它是回教国家。那弟兄姊妹，其实回教徒也是向福音非常敞开的。越来越清楚了啊！阿妹，那我就再介绍一下。这个最容易得人的地方，我讲几个见证给弟兄姊妹们听一下啊。这个最近我听到一个消息，就是什么呢？就是在巴基斯坦，巴基斯坦有超过96%的人口，它就是回教徒。这个巴基斯坦呢，我们现在有1处的教会，在今年3月正式成立。那这个今年3月正式成立的时候，弟兄姊妹，你知道第一次聚会来了多少人？来了110位，道地的巴基斯坦人。那我现在做见证的是，他们今年7月又有2对夫妇他们到了这个首都叫做伊斯兰马巴德，到那里去开展。那在那里开展呢，我实在是需要把那照片给你们看。还有我们台湾有一位叫许坚贵弟兄，他现在移民到那里。那他们就是跟一位弟兄，中国大陆现在在美国学了几招针灸，然后呢，他们就借着针灸，短短2个月，他们现在已经打开3个家，周周跟他们有福音和家聚会。这个上个礼拜6，他们有第1次的福音聚会，在这3个家中就有4位弟兄姊妹巴基斯坦人就受尽得救。所以弟兄姊妹，连回教徒、回教国，其实都是向着福音敞开的。这个讲的不如看的一定要把它弄出来，看的真的是会让大家很有感觉。所以我是觉得弟兄姊妹们，特别你们有路加的专长，这个对福音的开展非常有帮助。他们只是学了几天的针灸，就能够在回教世界传福音。各位是专门的人员，我相信你们去传扬福音会带进非常大的果效。那很感谢主，而且在现在在这个拉合尔这个城市，他们乃是巴基斯坦的第2大城市。那今年3月正式成立教会，其实他们是去年10月去年10月他们到现在就受尽了差不多不是到现在，到去年的3月，他们就受尽了30-40位的弟兄姊妹他们就有大概30几位，每主日就在那里聚会。那但是呢，不仅如此，我们就发现主在那里工作非常的强烈。前段时间他们有一个报告，上一周我接到他们的报告，他们告诉我说，他们有1周的开展。怎么开展呢？他们就是这2个家，全时间的家，和10几位的圣徒，天天来在一起，诚心追求，叫他们能够被这个圣灵来充满。完毕以后，整1个礼拜，天天去什么呢？就是这些当地的圣徒带着这些全时间到他们认识的人家里去传福音。弟兄
兄姊妹，你知道吗？就在拉霍这个城市，一周受尽多少人？一周就受尽49人。然后他们又去了一个城市，结果那一周呢，去了几天访问，又受尽了14位的弟兄姊妹。所以就告诉我们说福音在这些的地方其实是非常敞开的。而且这里的圣徒呢是非常容易跟随新路的带领，他们能够在那里有积极的操练。出来了这就是孟加拉孟加拉在河边的受浸。你看他们孟加拉是在2008年去开展，2009年第一处教会成立，22个圣徒，到了现在2013年的年中，一半而已，已经有几处教会了。35处的教会已经有1115个圣徒，短短的这个5-6年期间，就带了那么多人进到教会生活里面。所以弟兄姊妹，我们真是要抓住机会。这里是缅甸，他们有一次受浸，就在一个地区，就是 Martupi， 在他们西北靠近印度的地方，就有107人受浸。现在我们在教会生活，甚至包括台北。第一次受浸，我看能超过50都了不起了。我们都是很接力的，但是感谢赞美主，那里人圣徒不多，但是受浸人数非常多，人是非常敞开。这就是在巴基斯坦，巴基斯坦的这个受浸，这边要把它这个打下，因为这边都是那个全时间从中国大陆去开展，所以他们不方便露出来。这个是伊斯兰堡的见证。他们就说他们见证主给他们开了路，就是借着acupuncture，就是针灸。然后他们现在已经有接触3个家，他们周在有超过1个月的时间，周在这3个家和他们一起有聚会。在这3个家一共有多少人呢？有20位弟兄姊妹。短短的这1个月、2个月的期间，他们就带了这3个家来享受真理。这就是我们许坚贵弟兄，学了没有1周，他现在就可以跟人家针灸了。针灸他们是到府服务这个可以得出他们家里应该有多少人他们家有3个家，所以难怪有20位所以你会发现，其实弟兄姊妹，你去，你的功用更大这就是我们的许坚贵弟兄。这一位就是从中国大陆去，曾经到蒙古开展过。阿们。好，再来，为什么我们要去开展呢？因为主的在亚洲最有主恢复的基础。路加12章48节一起读一下，好不好？来，多给谁，就向谁多取；多谁，就向谁格外多要。我在这个俄国开展的时候。有一次，有一位美国的弟兄就跑来问我，他就说：“陈丹弟兄他就说你怎么什么都懂呢？讲儿童你也懂一点，讲青少年你也能懂一点，讲大专服饰你好像也会，讲社区服饰、年长服饰好像你都经历过。”弟兄姊妹，本来就是这样。不是我们厉害，而是我们台湾的教会生活实在是丰富。各年龄层，其实我们只要在教会生活中，我们自然就受了许多的成全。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主给亚洲的众教会实在有什么最丰富的基础？你看，请看特别这边是我们开展中的国家，其实不止15，现在是17处。那我看这边就是告诉我们说，目前亚洲一共有多少处教会呢？1402处的教会，一共将近有正常聚会有18万的圣徒。在主的恢复中，这是没有含中国大陆，如果中国大陆一加进去，就再加100万。所以呢，这就告诉我们说，在主的恢复中，主给亚洲的众教会最有属灵的丰富，最有开展。所以我们更应该拿起负担来为着亚洲工作的服事。这个是我们第一次为着把亚洲的众教会带到这个福音开展的交通中。我们在2011年，我们就在东马的梅里
在这个应该是10月份的时候，我们有第一次亚洲众召会，这个关于这个亚洲工作开展的交通。今年就是9月29号到10月1号在曼谷有举行啊。当然现在报名已经太晚了，但求主啊，以后给弟兄姊妹都有机会能够来参加。每年的10月，我们都会在亚洲的这个国家。那这是2011年、2012年，这是哪里？这是新加坡。我们在新加坡也有400多位的弟兄们，我们一起在那里有交通，一同看主怎么带领我们，一同有份于福音推广的交通。那今年就是要在曼谷。好，最能接受新路。马太16章13节注意，这里我是引用讲到主的把门徒们带到该撒利亚腓利，远离圣城和圣殿，因为在那里每个人的思想都被老旧犹太宗教的气氛充满，没有丝毫余地留给新王基督。主刻意把他们带到这样一个气氛清明的地方，使他们的思想能脱离圣城、圣殿、宗教环境的影响，给他们一些关于那是他属天国度命脉的基督与教会新的启示。虽然这些异邦的国家，感谢赞美主，他们没有受到基督教的玷污，没有远离宗教的气氛，所以他们最能接受神的启示，来走神命定的道路。这个是上次3月份去到巴基斯坦拉霍尔，在波比聚会之前的前一天，他们就呼召一下，就有17位新人当场受浸。这是受浸之后我们一起的合照。这是他们的报告。在7月底拉法尔教会为期1周的福音行动。对不起，我刚刚讲4449，总共有45位新人加给教会。8月2号到3号，我们也访问了 Okara 还有萨希瓦2个城市，在 Okara 也有14位受浸归主。所以加起来一共59位。借着弟兄姊妹的结果子，主在我们中间实在是得了荣耀。弟兄姊妹也见证，没有比这更令人喜乐的事。这是他们自己写的报告送给我们的。见证第一个，一位弟兄为了要有份于这次的福音行动，1周的时间都没有去上班。最后一天新人暗宴时，他从早到晚忙到晚去采购东西，以至于到下午4点左右才吃早餐。但是他说，在这周中，他是最喜乐的，因为他的亲人中就有14人受浸归主。他们实在是非常的有活力啊！见证2，另一位弟兄，自从我们读到罗马1章16节，我不以福音为耻，他整个的人就被主兴起了。在聚会中，他首先有负担为着他吸毒的哥哥祷告，带进全教会为其的祷告。结果在教会配他去看望他的哥哥时，主就借着他的哥哥2次带进20多人的受浸。这位弟兄也四处的为主申言传福音，许多的圣徒因着他得了供应。还有姊妹在福音行动中2次病倒，甚至1次还要在别人家休息，但却没有因着身体的不适放弃福音的传扬，一直到福音行动的结束。而另外一位姊妹呢，她结束了就病倒了，但是她的喜乐依然丝毫不减。真是见证流泪撒种的必欢呼收割。主赐给我们的祝福是无法用语言形容的。那这是在印度，感谢主。弟兄姊妹，知不知道现在印度从1997年开展到现在有几处教会？已经有108处的教会。他们怎么开展教会？就是借着小牌，借着牌的这个操练，他们就把这个福音传扬出去。这是他们的卑南省的训练，他们有小牌3周的训练。其实他们的训练只有1周，但是他们来在一起太喜乐了，就加了2周的训练。结果在这3周中，就有12位不信者被带进教会生活，其中4位是什么？回教徒，还有旁边的教会借着移民而成立。另外，在宣奈还有这个南部的训练，
几位圣徒借着小活力牌的训练，火热传扬福音，带进12位新人的受浸。这个是最新越南的报道。6月25到27，台湾福音工作全世界壮年班成全学员在训练的安排下前往中南半岛开展。这次开展中主差了5位学员到越南胡志明市。其实我相信这5位没有一个人会讲越南，对不对？但是带了多少人呢？他们就和圣徒配搭，在这3天之内，主将35个果子加给他的教会。越南还是共产的社会，但是感谢赞美主，福音是敞开的。节目是不能把福音限制的。所以弟兄姊妹，你不会讲那里的语言也没有关系，只要你去和当地圣徒配搭，就可以带人得救。OK， 好，最有开展潜力，快完了。你知道这除了我们台湾的这一位列根新弟兄之外，另外5位从哪来？猜不到，从伊朗来。伊朗有5位弟兄，我们在土耳其帮他们有短期3个月的训练。那这是第2次在北塞浦路斯又来了3位的伊朗姊妹。这一位呢，他的妈妈是教授，他妈妈鼓励他来相信耶稣。那另外2位他们是从美国来的，他们是伊朗籍，但是在移民美国的姊妹，在教会生活里，他们来配搭。后来那一位姊妹因着呼求主名，第1次在那个训练呼求主名，摸着主，在那里海边受浸得救。这是他们受训练的情形，感谢赞美主。这是他们在那里在塞浦路斯受训练。他们最近写信来交通，在他们今年夏天回去之后，到现在，请问弟兄姊妹，他们带多少人受浸得救？带了60人，在伊朗，所以他们现在已经在伊朗有第1处的教会。这里是在土耳其，借着杨耀威弟兄的夫妇，他们在那里开始了在伊斯兰堡的教会生活。在2010年，他们正式有波饼的聚会。这个就是我们的黄天卫弟兄，借着针灸在那里治病来传扬福音。这位老姊妹就是借着针灸，然后能够信主得救。这个地方为什么要在亚洲呢？因为亚洲离我们最近。来，我们一起读一下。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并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人。哪里是我们的耶路撒冷和犹太全地啊？就是亚洲，因为我们就在亚洲啊。所以终极的责任，今天神圣的启示向我们开启，话语的指示已经托付我们，而且主也为我们预备了绝佳的环境。所以主对我们当前的吩咐，一起来，这国度的福音要传遍天下，对万民做见证，然后末期才来到。也就是说，什么是我们终极的责任？活基督已产生基督真实的身体，并在我们所在之地以一种方式聚集，使我们成为基督的身体。新人、灯台和新妇。2，两个到不同的国家，兴起小小的灯台。灯台虽小，还是灯台。拓展主恢复的路，1，不是借着使徒，乃是借移出的。所以我们都可以有份。2，是让福音彰显神力。第3，借着向主的奉献，绝对被重新眺望。第4，借着跟从主当前的行动调整自己。第5，借着各种方式的移民，全时间在职业、学生、旅游都可以把福音带出去。最后给弟兄姊妹看一点点照片，与圣徒香条是地上最恶的事，这是在缅甸新州的香条。这个是他们市政厅的这个大礼堂，这么破旧，但是挤满了1000位我们中间的圣徒。这个是在斯里兰卡的香条聚会，
这个是在尼泊尔首都加德满都的我们去那里香草的波比聚会，他们不是用主日，他们是用周六。好，我们在那里骑大象，开展福音的活动。这个是哪里？吴哥窟，不是在柬埔寨。我们去那里圣徒香条，并且参加柬埔寨那里的国际香条特会，有700位的弟兄姊妹。这里是哪里？越南，这是越南，在北越。这里是河内的教会生活的弟兄姊妹们。这个就是在拉合尔第一次的波比，110位这个圣徒们参加。这个是哪里？伊索比亚。他们用的这个厅是什么厅呢？是非洲联合国总部。才用1年，我们居然租到，我们在那里面居然举办了全非洲的特会。感谢在当场有将近2000位的圣徒一同的参加。好，我们不仅与圣徒相调，增赏新造，我们也同游旧造。这是伊索比亚山川的壮丽，好像大峡谷一样。你不必到美国，在那里也有啊。你还可以到南非动物园里看见野兽的威猛。你到尼泊尔的高山峻岭，你也可以享受孟加拉宽广的平原。你还可以去缅甸瓦城的木桥与湖泊，还可以到越南卧龙湾的世界遗迹。你可以享受南非首都繁华的都市生活，这是总统府前面，这是在南非总统府前面的广场。你还可以悠游于巴基斯坦乡间悠哉的步调，只要你肯去香条。这是土耳其很有名的一个大教堂，基督教的教堂。这个是在伊索比亚6世纪所盖的修道院。结束。那弟兄姊妹，你去能把福音带去，你自己也能得着新造与旧造的美丽。